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游戏频道。那今天要为各位转播的是天地对战，由印度选手 Dragon Star 对上塞尔维亚 OG 老将选手哦野野 Dot。那双方文明是立陶宛对上达达哦，两个文明在阿拉伯都很强势哦。那就稍微讲一下，这两个文明可能会打什么样的套路。如果达达打马弓的话，立陶宛有这个移动快的战矛可以打，哦，骑士加战矛。但是以经济部分来看的话，达达是全面占优，开 TC 送羊吃羊有加成，包含如果是立陶宛只出骑士的话，达达马弓可以溜着打。所以以这个整体的对局来说的话，立陶宛是处于比较被动的，哦，比较被动的。那如果立陶宛打纯战矛的话，达达又可以转骑士，可以转骑兵路线，所以我个人认为达达对打立陶宛，达达有一些优势。那立陶宛除了这种马弓文明比较打起来比较不舒服以外，我觉得他打其他文明都还不错。好，那看一下这一盘的对决。那首先看一下 DOT 这里的地理位置哦，它的地形，哦，非常的好，这边直接死围，用 TC 做防守，里面有黄金，哦，完全就在现在这版阿拉伯比较难围的图，他拿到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好的图。那达达他有这个高地海拔攻击力加成的优势哦，看一下 Dragon Star 这里，Dragon Star 他这里的图也不错，啊，石头、黄金都在后面，牧区两块。那看他等一下怎么围。哦，立陶宛开局有送食物，哦，也可以打这个明明开。里面应该没有什么特殊的套路，我们稍微快转一下。爷爷这里已经开始在做局部小围了，哦，这房子已经在围了。那黑暗时代。对比 CD 帝国4来说，黑暗时代每个文明的配置基本上就是法国推路，东明国如果要打明明开就看一下对手的 TC 在哪里。那步兵国的话就通常也都会打小公开啦，小公开的话资源吃比较少，哦，相对来说我觉得对四代来对比四代，二代前期的经济配置比较简单，但操作比较多。OK， 这边没有太多的问题。这边 Dragon Star 是19村点到封建 ，Dot 这里20村，多剩一村，那这个是小公开。立陶宛这里是出民兵敌手，那这里虽然是19村上来，但是由于立陶宛有送食物的加成，他现在可以转这个射箭场。OK， 现在 DOT 目前是八村全部集中在伐木，而且是单伐木场，木材大量的在做开围的动作。哎，这边民兵出发，已经到这个地方来了，这边都还没有围，民兵会进来吗？民兵会进来吗？民兵要进来了。在封建时代，立陶宛有优势，其这个斥候攻击有加成，民兵直接灌进来。如果这个地形这么好的 DOT， 结果民兵被走进来，这边只能在小围。这一波很可惜啊，吉野现在还没有挖黄金，这边出马厩。
二十一村升上来开个马厩，没有小工，没有挖黄金，这个装甲步兵又进来，其实整体来说对道特目前来说比较吃亏。现在是拉大量的村民要上来打这个装甲步兵，这边爷爷的村民会被拖多久时间呢？现在这个经济已经被拖到了，好，现在回来吃这个果实，唐兵直接被吃掉。哇，爷爷这一把前面打得很烂，好，这边真的没办法，他大家顺上打了，现在有三只肉马了，这长兵先解掉，长兵先解掉，肉马往后拉，好，这边直接开战，跟爷爷会十几村呢，最终补到四只肉马，OK， 直接解掉。现在立陶宛有小工加长枪兵，爷爷马上转一个射箭场。OK， 现在这个节奏对 DOT 来说，虽然前面村民都没有做事，但是不幸的，大幸的是他没死村。哦，不过他这个伐木场，由于前面单伐木的关系，等一下马上要再补一个新的，或是来这里开。现在出毛兵，Dragonstar 没有小维 ，Dragonstar 没小维，想说这样子直接把爷爷打死算了。没小威，好，这边开伐木场，那 Dragonstar 同样是单伐木配置关系，等一下他要再补一个伐木场，不然这移动距离实在是太远，严格说的话应该现在就可以开伐木场，这边转一个马厩，这边转马厩主要是怕爷爷出很多毛兵哦。等一下立陶宛也是可以主动打骑士加弩兵这种强军士来打这个达达，但爷爷看起来是没有出什么兵哦，家里是地形蛮好的。个人感觉这一盘爷爷假设地形家里不好的话，以他这样上来的方式，挺危险的。来看样子封建没有什么战士，我们稍微快转一下。爷爷村民数。老三村点了轮轴，一直在撒钱，肉马没有找到机会，来升煞，持续在升这个小弓啊。那你打打打，你出小弓或是战矛，主要都是要来 counter 这个打打马弓，特别是 DOT 他就是很爱玩马弓。但他现在没有盖射箭场，只有一个，就是一个马厩，一个射箭场，已经城堡了。这边升品种先，这边伐木场都补了，伐木场都补了。爷爷这个封建是用最假的方式，哦，真的是靠地形。那这边会死村吗？牧区全部都会被控制到，哦，一村，一村。
在 Dragon Star 还在封建没有点，赶快盖四级。这一把他的经济调配不是那么好。这还是在死吗？哦，这是毛病。这边爷爷点了这个一级房，看样子这边由于 Dragon Star 出了很多的小弓，现在如果要打马弓的话，出来也是被这个小弓射，所以爷爷决定走骑士线，现在盖了两个马厩，我觉得这个没有问题。刚刚有说达达可以打骑士，可以打这个骑兵线。那你正常对到达达，你可能会想要打弩兵之类的哦。如果你是骑兵文明的话，你如果能打工兵部队的文明，比如说像法兰克，他的工兵线就很烂。我条顿武士，条顿这文明工兵线就很烂。哦，他可能就还是要用骑士硬刚或者什么之类的。那这一把爷爷是出了库曼的草原骑兵。草原骑兵这个单位其实目前根据我观察只有高端在玩，哦，绝大多数的玩家不知道草原骑兵怎么用。那其实之前有介绍到草原骑兵它的优点，草原骑兵吃黄金对比骑士来说是少很多，食物好像是70黄金40。那草原骑兵最近在 Viper 在打一个单挑局，他也用库曼的草原骑兵吃掉了对手。那草原骑兵其实看情形出，他破木墙很快，哦，他破木墙很快。他打马弓，大家可以把它理解成，马上轻装兵的那种概念。哦，这边爷爷直接贴上来吃。哦，由于这些草原骑兵有穿透能力，哦，有穿透能力。所以对比一般的骑士打马弓或是工兵部队啦，草原骑兵有他意想不到的效果，特别是对马弓。那 DOT 这一把我个人认为他要出骑士或是草原骑兵都可以，因为立陶宛没有马弓，他特别没有出马。不过打木墙的部分，由于他有一点射程的关系，他可以拉打，而且草原骑兵它是可以像工兵国一样，很多的马类聚在一起变成里面有20只，可是它看起来像一坨小小块的，然后直接穿透，然后溜进去打一波。哦，草原骑兵其实也可以用哦，特别是单挑局。哦，杀村民也很快。那我个人觉得库曼的草原骑兵是最强，他有银冠可以点，然后他的跑速有加成。蒙古的部分草原骑兵，应该是有草原骑兵文明里面最弱的，蒙古通常比较不会去出草原骑兵，而会出这个大肉马。好，那草原骑兵这个单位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曾经 Hera 说草原骑兵很烂，但是草原骑兵有上修过，其实自从上修之后就也没有再下修了。那草原骑兵也是默默在 OP， 哦，特定情形哦。那现在这个 Dragon Star 是出弩兵，想要 counter 这个达达出马弓，结果 DOT 他不玩马弓，他玩草原骑兵，也有某种程度是吃的工兵果，所以出了三率。目前村民数是51对上56，双方都是3 TC。好，这边 3 TC 有优势是达达，那立陶宛会开始捡遗迹吗？这里有一个遗迹，这里有遗迹。那其实一个马厩在踩，所以这边是双射箭场，好，有点小小的被骗到，马弓没出来，结果是草原骑兵。现在62村对56，
那不要闲置 TC 的话，双方村民就会这样子 ，DOT 大概输5到10只左右去发展。但是 DOT 这里是达达，经济会比较好。好，那现在双方进入到一个捡遗迹的阶段。立陶宛现在还没捡遗迹，然后在这边稍微做防守，万一草原骑兵量一多起来，可能会直接湮灭。因为毕竟草原骑兵它的造价对比骑士的话较便宜一些。哇，这边刚好溜进来，这边有5村6村。哇，草原骑兵吃村民真的很快，真的很快。再看一下这一波，这个杀村的速度比骑士快太多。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直接进来捅这个村民，然后就出去了。这边高地又搓一波，这边穿透起来，二级攻，这里 Dragon Star 马都没机体，直接死掉，这一波大亏。Dragon Star 以为这个骑士可以打赢这个草原骑士，但是机体真的很重要。你有二级攻，同样的机体你会赢草原骑兵，可是草原骑兵量低个比你多，但高地你没有机体你还打。这边 Dragon Star 低估了草原骑兵的能力，又或者是他输。这边 Dragon Star 24只弩兵出发，爷爷这里把经济转为军事，这里又一队草原骑兵要进去乱杀统村民。这弩兵直接死，这边再一队进来。草原骑兵真的大家可以参考用一下，单挑他统村真的很快，过城墙很快，木墙一下就被他集结穿透，直接就破了。虽然骑士也很快，但是草原骑兵更快。如果是一只对一只的话，打木墙骑士可能快，但是如果当你有一坨草原骑兵的时候穿透起来，你后面的草原骑兵也砍得到、刺得到这个木墙的时候，草原骑兵戳两下那个木墙就爆了。我说的是真的，我大家可以测试一下这个冷门兵种，大家多花时间去研究它，哦，你们会找到它存在的价值。弩兵这里24只带这个5只僧侣，目前这个正面爷爷比较难受。好，就往欧拉。这边 Dragon Star 有弹道血哦，直接会射穿很多村民。爷爷这里有个 PK， 有投石车。现在里面满满的是草原骑兵，大概15只。现在 Dragon Star 上来开一个前置 BK， 现在以腹地看起来的话，爷爷很不吃香，因为被压迫着。他现在开始大量挖石头，我要盖一个堡，然后又补了马厩，现在要直接吃一波了吗？这边有最后只草原骑兵。跟爷爷有4个遗迹，天哪 ，Dragon Star 没捡遗迹啊！现在出骑士，出骑士就没机体子出。Dragon Star 这里犯了很大的错误，需要你骑士的机体你再出，不然这个时候骑士根本，如果要当肉盾的话，拜托，骑士还是要有一个机体一级防线。跟爷爷二攻二防，骑士没攻没防，只捡到一个遗迹。
而且那是爷爷送他的。现在爷爷在等这个耳机吗？工程师在这里等，等把要盖了。救赎思想，这边盖城堡了，要决战了吗？这边有24只、25只超级兵，直接冲上去一波、哦。就会遭到几只长鹰兵，两只直接同时一发，一发。吃掉了，自己死命的，生命数92-111，布莱根斯塔被草原骑士骑兵吃一波，掉25村，统村真的很快，速度又快，所以草原骑兵能不能用呢？我不知道，大家看完这场比赛，你们可能会觉得 Dragon Star 很菜，不过有机会我再做 Viper 的另外一场，不过那个是有一阵子了。那只是跟大家讲，这场比赛草原骑兵用的非常的灵巧，虽然看起来是乱玩的，但是草原骑兵它真的可以用哦，在某种情况下哦，这个草原骑兵是很强的，而且在之前的版本也有上修过哦，它不是没有用的兵种。那实际上的效益值，大家可以实际去玩，然后大家多多讨论。哦，这个冷门兵种需要被大家知道。好，没有马弓的 Dot 还是赢了这场比赛，而且用了冷门的草原骑兵，我个人非常喜欢。那这期转播就到这里告段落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